这个直接机了。我现在在车顶上。呀，下去俩了。这也是龙海路隧道，知道隧道的头。看见没有人？好几个人。这也知道。完了！呀！呀！哟！完了！摄像来已经到腰了，过腰了。外边看到没有？外边水更高，太阳外边水更高。下行一趟车，平台回京区政府站下行。大哥。救命啊！
冲跑了。等等，下行一趟车。正大东门真的是海啊！我操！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不要外出。车都冲这儿来了，我他妈冲成这逼样子，这高的是个球啊！我靠他娘啊！这咋弄啊这？车厢来已经到腰了，过腰了。往那边去，外边看到没？外边水更高。现在车厢内好几百人等待紧急救援，等待紧急救援。